老外们为了满足自己的好奇心，就喜欢一探究竟。男子野外发现一个大洞，二话不说就伸手往洞里掏，结果掏着掏着还直接钻了进去。好家伙，就不怕里面有条蟒蛇啥的。几分钟过后，竟然从里掏出一只大螃蟹，直接赚大发了。无独有偶，男子途经野外，却听见草地下大洞发出异响，直接伸手就去掏，怎料却从里面露出了一双毛茸茸的大腿。这是啥玩意儿？将其拖出看清后，瞬间乐开了花，竟是一头大肥羊。这大肥羊到底该开心呢，还是该哭呢？但并不是所有人都是那么幸运。这不，岩石下的洞中传出阵阵嘶吼声，男子因好奇驱使，独自爬入洞中，半盏茶的功夫，竟然从里面拽出一个猛兽。大叔赶紧为他套上嘴套，竟然是一条猎狗。他拼了命的挣扎。要我说，这男子也是胆大，这非洲二哥可不是个善茬。